今天的讲道主题是江陵期陈师姿啊，我们的平安从何而来。今天的主题是平安，刚才我们白雪姐妹点燃的蜡烛是平安。平安这个词，不管是基督徒还是非基督徒，大家都非常熟悉了，我们都会给彼此互道平安嘛，对吧？你哪怕不是基督徒也会道平安嘛。但是有的时候非常熟悉常用的词，我们有时候反而会非常的陌生。什么叫陌生呢？是陌生它真正的完整的意思。我们在文学里面有一种说法叫熟悉的陌生人，一个角色你看上去很熟悉，可是他其实是非常陌生，因为你不了解他内心啊。其实我们周边也是这样，有个人可能对他很熟悉，但是你不知道他的心，所以对他来说，从这个角度来说，对你来说他是个陌生人。那么这个词也是一样，平安也许对我们来说就是个熟悉的陌生人。如果我们不详细去研究圣经的话呢，我们会把我们以前所受的教育文化背景带入去认识这样一个信息。比如说我们说平安，大家马上会联想的什么？你想想，我们就你自然反应，平安什么？开车啊，平安开车，还有什么？平安无事，还有什么？健康啊，平安健康是吧？你看就是跟健康啊，跟没有事情啊，是不是啊？平安无事啊，对啊，这就自然反应嘛，就跟这个连在一起。那么今天我们刚才在读的那个祷文的时候，平安其实也是和平，对吧？今天是和平，因为平安这个词在英文对应的就是 peace 就有和平的这个意思。和平是什么？大家想一想，你就自然想一想，和平是代表什么呢？不打仗嘛，是吧？不吵架，不打仗，那么就是和平。但是希伯来文和希腊文里面这个平安这个词的意义内涵远远要比中文的我们讲的平安和平以及 peace 它要丰富的多。所以呢我今天就给大家播放一支3分钟的短片，来自于一个非常棒的圣经工程的这个短片，这个词义解释，它就讲什么叫 shalom。因为这个词在希伯来文里面就翻 shalom， 你会发现，如果你对希伯来这个犹太文化稍微有了解的话，你会发现他经常有人跟你会 shalom， 跟你问安 shalom， 然后还有人的名字就叫 shalom， 对吧？所以那我们一起来看这个视频。和平这个词在大多数语言中都很常见，人们可以说和平条约或和平时期，这是指没有战争。在圣经中，和平或平安可以指没有冲突，但不仅如此，它还可以指更好的状态。在旧约圣经中，和平的希伯来文是 shalom， 在新约圣经中，希腊文单词是 erene。 shalom 最基本的意思是完整或完好，这个词可以指形状完美、没有裂缝的石头，它也可以指一堵完整的石墙，没有缝隙、没有缺砖。石洞指的是由许多部分组成的整体事物，并且各个部分都属于完整完好的状态。约伯说他的帐篷平安，因为他查看他的羊群一无所失。这就是为什么平安可以指人的幸福安然，就像大卫去战场上看望他的哥哥们时，问他们是否平安。其核心思想是，生活是复杂的，是由多面的局部错综复杂的关系和情况构成的。当其中任何一部分错位或缺失时，平安就被打破了。生命不再完整，它需要被恢复。事实上，当平安被用作动词时，恢复就是它最基本的意思。带来平安的字面意思是，是完全或恢复。当所罗门建成未完工的殿时，就是给圣殿带来了平安。又或者，当你的牲畜不小心破坏了邻居的田地时，你按照损失进行全部赔偿，这也是带给邻居平安。你拿回丢失的东西，使之恢复完整，这也适用于人际关系。在箴言中，和好与修复破裂的关系也是带来平安。
平安。在圣经中，当敌对国家缔结和平或平安时，并不只是意味着他们停止了战争，更意味着他们开始为了彼此的利益而合作。这种和平的状态是以色列国王应该促成的，但它却很少发生。于是先知以赛亚盼望将来能有一位王成为和平之君，他的王权必带来永无穷尽的平安。在那个时候，神会与他的子民立下平安之约，矫正所有的错误，治愈一切心里破碎的人。这就是为什么在新约中，耶稣的诞生被称为平安来临。还记得吗？ Eirene 是平安的希腊文，耶稣来是给人带来他的平安，就像他对他的门徒们所说的，我将我的平安赐给你们。圣经声称耶稣的死与复活使混乱的人类得以与神缔结和平，这就是说是他恢复了人类和造物主之间破裂的关系。这就是为什么使徒保罗把耶稣称为我们的和睦。耶稣是一个生命整全的人，我们被创造出来原本也要成为那样的人，但我们失败了，现在他把他的生命赐给我们。这就意味着耶稣的门徒现在也被呼召去成就和睦，缔造和平。保罗教导地方教会用和平彼此联络，借着谦卑、忍耐和爱心持守合一。和平之名就应效法耶稣的生命，他使天上和地上的万有都与自己和好，借着他的死与复活恢复和平。所以和平需要付出很多努力，因为它不仅仅是指没有冲突。真正的和平需要把破碎的东西恢复完整，无论是在我们的生活中、人际关系中，还是在我们的世界中。这就是圣经中和平以及平安的丰富含义。好，那我们刚才看了这个平安，大家就发现它的意义是远超我们平时的这个认识。所以为什么我们要研读圣经呢？否则的话，我们就会把我们的认识盖在圣经丰厚的这个信息当中，把它封闭掉。那么我想通过刚才这个视频呢，接下来我与大家一起进行三个反思。第一个反思就是 Shalom 他指出的这种平安和平的一种完整性，它是人与上帝、人与人、人和自己的一个关系。Shalom 的源头是上帝。反思之二，我们每个人的生命相比这种完整性，它所呈现出来的那种缺损破损的状态。第三，非常实际，既然它破损，那我们如何去修补，如何恢复这种完整性呢？那我们来逐一的反思。第一个反思就是Shalom 的这种完整性。刚才视频里面说，大家可以看到他的意思，也就是说真正的平安和平 Shalom 它包括了上帝跟人、人与人、人和自己之间的一个完整的一个和谐。用平安这个词其实是很难解释的，我觉得就是说在中文里面也很难找到完全对应的一个词，可能有两个词组也许吧会比较合适，就是天人合一这个天下大同或者天地和谐这样的一种境界、一种状态，可能会靠近他这个程度。那么我们今天讲我们的主题是平安，那我们的福音是不是一个平安福音呢？这很重要，当然是。那么为什么说我们所传的或者我们接受的是一个平安的福音呢？那我们来看一些经文，大家可以看到又用平安的福音这个就是全备全副军装在里面的那一段，你要用平安的福音当做预备走的路的走路的鞋穿在脚上，然后要传和平的福音，你看这也是 peace， 这是 peace， 平安和平给你们远处的、近处的人，然后报佳音传平安好消息的人，你的脚何等佳美。然后使徒行传借着耶稣基督传和平的福音，将这道赐给以色列。所以我们所接受的和我们所要传的都是和平的福音。而今天讲到的经文马可福音
开篇的第一句话，上帝的儿子耶稣基督福音的起头，这个福音书的开头都是非常震撼。比如说约翰福音，大家都知道太初有道，对吧？所以这句话，他说马可福音的第一句话，他说上帝的儿子耶稣基督福音的起头，那么就直接说明我们今天所传的这个平安的福音的源头是谁？是耶稣基督吗？是不是？那么我们讲问渠为何清如许，唯有源头活水来。如果你要这个渠是清澈，你源头一定要有活水过来。如果你的生命现在觉得是一种污浊的状态，或者是一种混沌的状态，不清澈，甚至我们讲叫流水不腐，那你水不动了就腐了，那这种状态说明什么？你的源头的活水没有，你需要源头的活水。所以今天这个信息非常重要，告诉你福音的平安的福音的源头是耶稣基督，所以你要牢牢的去抓住这个耶稣基督。而且非常有意思的，有一句经文，有一段经文，他把平安的福音跟圣父圣子圣灵这三位一体的上帝完全结合在一起。因为我们有的时候会说这个耶稣基督，这个福音的起头那是耶稣，那跟圣父跟圣灵没关系吗？不是，有关系的。我给你们来看一段经文，约翰福音14:26-27，大家一起读一下好吗？但宝贵师就是父因我的名所要差来的圣灵，他要将一切事指教你们，并且叫你们想起我对你们所说的一切话。我留下平安给你们，我将我的平安赐给你们，我所赐的不像世人所赐的，你们心里不要忧愁，也不要胆怯。好，大家来看，这里边有圣父圣灵圣子吧，有没有？耶稣说我的名，这不就是 圣子耶稣吗？然后宝惠是不是圣灵吗？然后就是父，不是圣父吗？耶稣就是说因为圣父要差因我的名，因为我耶稣圣子的名，圣父会差圣灵来指教你，把这个福音平安的福音给你们，是不是？所以这就是三位一体在里面呢。那我们这句话对我们现在当下这一秒这一分钟就是有用的。为什么？我们就在做这件事情，就是在实践耶稣所讲的这件事情。圣父因为圣子耶稣的名，通过圣灵在这个我们现在讲到的这个现场，把平安的福音这个信息提醒给大家，对不对？我们不就是这样吗？那么从某种角度上，此刻我们在某种状态上是进入到一种和谐的状态，跟上帝是和谐的，虽然可能时间很短，但是是和谐的。所以圣经就在提醒我们，三位一体的上帝要留给我们的平安，而且他后面讲的这句话很重要，不是我们平时讲的这个我们世人所讲的平安啊，而是上帝与人、人与人和人和自己关系的完整的这个和谐，是吧？刚才讲的我们认为的平安嘛，就是不打架、不打仗，是吧？不出事啊。但是上帝讲的平安非常高的一个等级啊。如果说我们下面进入到第二个反思啊，就是说我们每个人的生命相比这种完整性所呈现出来的那种破损和残缺，如果说上帝要赐给我们的 shalom 是高端大气上档次低调奢华有内涵啊，这是上帝要赐给我们的 shalom。 那么我们阅读一下人类的历史啊，回顾一下我们自己的生命，那我觉得我们的平安和和平处在什么层次呢？我想了想，大概这今天回顾一下今天读的诗篇第85篇啊，你先看看，得罪了以色列人，得罪了上帝，不断在求饶嘛，是吧？他这个点点就在求饶嘛。再去看看全球历史啊，在全球历史上没有几年是所谓没有战争啊，永远在某个地方是有战争。
过去40年来，被全球历史学家认为是全球罕见的极为平和和繁荣的全球昌盛的时代。但是即使在这样的情况下，局部战争从来没有停止过，局部地区的小规模战争、血腥的战争从来没有停止过。所以世界上有完整的和平吗？那这个水准跟上帝的这个神龙比起来呢，很差，差得很远嘛，对吧？然后啊，看看我们，比如说我们这个中国历史啊，这个勾心斗角啊，就其实不是中国历史，全世界历史都是勾心斗角，是永远是历史故事的主旋律。啊，看到我们中国历史的话，鲁迅先生不是有一句话总结嘛？看完中国历史，总结两个字就是吃人，是吧？那我们在日常生活中呢，什么东西最吸引眼球呢？宫斗剧、八卦新闻，最好就是这个明星八卦啊，谁又跟谁闹绯闻这样的东西。是吧？还有耸人听闻的社会新闻，谁又杀了谁？哇，真的是好可怕！所以这些东西最吸人眼球，是吧？那你说这样的水准能叫神龙吗？跟神龙这个差的太远了，是吧？那即使我们现在处在的一个号称世界上最发达、最富有的国家之一，然后也算是全球啊这个啊人类文明体系算是很进步的一个地方，非常非常进步，大家也承认它是很进步的一个地方，而且。在全球也排得上号，属于和平友好的国家。在这样的一个国家当中，你觉得你身心完全的平安，觉得无比和谐，你看不是有人笑了吗？是吧？有多少时间呢？有多少时间你是处于这种高度和谐平安的时间呢？你算一算，你估计掐指一算，不用掐指一算，你纠结烦恼的时间很多，非常非常多，是不是？有多少时间我们是对自己不满，对亲人朋友不满？有多少时间我们是对现状不满？我们有多少时间是到处在较劲、斗智斗勇、纠结当中呢？所以总结这一些，我想我们人类的平安跟刚才那个啊上帝小龙的平安做一个对比啊，那个小龙叫高端大气上档次，低调奢华有内涵。那我们的水平是什么？低端小气没品位，高调炫耀没实质，是吧？对吧？平安别人都是叫在口上的，没有实质的东西，就是很虚的。这就是我们人的现状，人的现状。那结合我们的弟兄姐妹的这个生命啊，我征得我们琳达姐妹的同意，她前几天在我们的群里面。发了一个代祷的信息，我非常的感动，我征得他的同意之后在讲道当中引用。他先发出一段经文，这段经文就是今天这段经文的后面部分。我留下平安给你们，我将我的平安赐给你们，我所赐的不像世人所赐，你们心里不要忧愁，也不要胆怯。他下面的这段祷文祷告就是把人的这种平安的短暂、脆弱，充分的描写出来。我可以把它读一下哈，我可以读吧。感谢主，我现在已经养成每日灵修的好习惯。当我看到上面这段经文14章27节，马上联想到小时候每次过年或有重要的行程，父母会为我到庙里捐香火求平安符。平安给我的感觉只是一种美好的祝福，平安是需要靠个人努力、学习、工作而来，是需要物质基础的。直到我有了孩子才明白，只靠这些得不到平安。相反，在物质世界高度发展的今天，却有着几个世纪以来最焦虑的父母。上帝说将平安赐给我们，那么现在的我得到平安了吗？答案是短暂的，即使是稍纵即逝，但那种被温暖、放松、包裹的感觉永远不会忘记。我对天父的信心不足，导致我无法长久得到属灵的平安，这需要通过感恩来操练提升我的信心。所以我跪下祷告，亲爱的天父，感恩认识您，感恩因圣灵打通了我的信心通道，请天父施大能提升我们弟兄姐妹的信心，让我们都能充沛地领受这从天而来的平安，并因着信将属灵的平安传递给每一位家人。祷告是奉我主耶稣基督的名求，阿门。多么好的祷告！
我被这段祷告深深的打动，我看了之后，我就跟丽娜说，我想要用在我的讲道当中。这段祷告不仅是在为我们世俗世界上我们理解的那种平安的那种脆弱性、短暂性，在哀叹。就像我上次讲到讲的，杀死灵魂的东西有两样，那就是虚假的盼望和绝望。当我们的平安是寄托在那种虚假的盼望之上，很容易被摧毁的盼望之上的时候，人的平安是非常的脆弱，所以非常令人悲伤。但是我们也为琳达姐妹她追求上帝的这种平安，而且打通了这种通道，并且越来越有平安而感到欣喜，是吧？这个东西就像你要调一个收音机，要调一个声音，你要接收到这个信号的时候，紧急求援的信号的时候，你一直在调，听到很微弱很微弱的声音，然后你就拼命的在这个地方调频，一直调到它的声音能够持续的进入到你的这个生命当中。所以我觉得琳达姐妹，感谢主，你已经找到了这个方向，然后你在这个方向当中继续的去寻求，加倍的去寻求。同时琳达姐妹的这段祷告也一起带我们进入到第三段反思，就是我们要如何的去修补，如何的去恢复这一种完整性。今天我们讲到的核心经文马可福音的经文和今天的新约经课都给出了这样的一个答案。我们来看一下哥罗西书1:20-22，我们一起读一下好吗？既然借着他在十字架上所流的血成就了和平，便就着他叫万有，无论是地上的天上的，都与自己和好了。你们从前与上帝隔绝，因着恶行心里与他为敌，但如今他借着基督的肉身受死，叫你们与自己和好，都成了圣洁，没有瑕疵，无可责备，把你们引到自己面前。谢谢。那人与上帝的关系的这个恢复和谐，是我们得到真正的这个shalom的关键和基础。人是抱歉，人是上帝造，人与上帝的关系破裂，那么要想恢复一个完美的关系的话，只能由上帝亲自来做。这很简单吧，你在公司里面，你跟你的 boss 大吵一架，然后你想和老板和好，你说我想和你和好，你觉得这个事情容易吗？只有老板来说，那个事情我不追究你了，那这事过了，那你这个可以和好了，是吧？你要是得罪 boss， 你想你去和好吗？一样道理，就是说我们得罪了上帝，你以为你想说上帝，我想跟你和好啊，你跟我和好啊，你觉得行吗？不可能，只有上帝愿意跟我们和好，这个问题才能解决。那这段经文应许我们什么呢？圣子耶稣为我们在十字架上的牺牲，他所流的血成就这个 shalom， 让我们不再与上帝隔绝，不再与上帝为敌，可以到上帝面前，是吧？我刚才讲了，如果你跟你的大老板闹掰了，你以为你还能到他办公室去吗？你进这个公司可能都有问题，是不是？所以但是只有这个大老板他愿意跟你和解，那你所有的问题才可以 OK。 那一样，那耶稣基督他付出了什么样的代价来跟我们和解？是他死在十字架上的这个代价，用他的血来赐给我们这个 shalom。 然后上帝，你看这个 shalom 不仅赐给人的，他说上帝又叫万有，无论是地上的天上的，都与自己和好，这就是万事万物与上帝恢复关系 shalom。那人与万物都是包含在这样的一个和谐的关系当中，那自然人跟人之间人与世界的关系也得到了一个恢复，
也就是 Shalom。 那既然圣经已经告诉我们你要得到这个 Shalom 不能靠自己，你要去靠主耶稣基督，那么我们就要反思一下我们日常的行为，我们要解决一些问题的时候，我们是在拼命靠自己想自己的办法呢，还是说我们先寻求神的国和神的义，是吧？所以就是这个圣经里面讲，你先寻求我的国我的义，你所需的我会加给你，这句话在今天我准备讲到的时候更深刻，因为有的时候我们觉得这是我们日常所需嘛，那么就是我求先求你的国你的义你会给我，但是有很多时候它是一种平安，一种 shalom。 啊，举一个不恰当的例子，昨天突然下大雪，是吧？啊，那很多人就说他比如说他的车没有准备好啊，没有换雪胎，然后要去那种有雪的地方，他就不平安了啊，因为这个不和谐啊，就是这个胎和这个雪地的状况是不和谐，那他可能就要出车祸，那就不和谐不平安了。但是如果说你的车的装备是非常好的，完全都是雪胎，全都是车况是非常良好的，你的驾驶技术状态也是非常好的，你可以说这是一种小龙，但是并不代表你的所有的这个状态准备好了，外边的压力和困境不存在，还会下雪，是不是？所以只是说你跟上帝的关系协调好了，你可以面对各样的难处，而不是说我跟上帝关系协调好了，难处没有了，不是，而是说再说一遍，你跟上帝的关系处好了，你可以去面对这些难处，你可以，我们讲叫庖丁解牛，是吧？那你一般的人拿个牛刀，很快这个刀就钝了，你解个牛，这个刀一次就可能就钝了。但庖丁为什么？他知道他的缝隙在哪里，他顺着这个道他行，所以他这个刀不会磕碰那个牛骨，他就瞬间能够把这个牛给解下来。那其实就是一个智慧嘛，就是说我们要解决我们人生的问题，你先要去看上帝的话语，然后你通过他来引导你，然后你的人生中的很多问题是会迎刃而解。为什么我们很多时候卡在这个地方，我们感觉我们的刀怎么这么贵的刀怎么就这么钝，这个事情怎么就解决不了，不是别人没有这个问题，而是说人人都有自己的困境，但是你关键有没有去寻找上帝的道，然后上帝的话就像一把锋利的剑帮助你去划开，同时不磕碰到其他的这种我们所谓的硬的东西。那么我们又回到一个现实问题，那我具体怎么做？当然可以讲读经啊、祷告啊什么，但是很重要一件事情，悔改，悔改是非常非常重要的。我们一起读这段经文好吗？正如先知以赛亚书上记者说，看啊，我要差遣我的使者在你面前预备道路，在旷野有人声喊着说，预备主的道，修直他的路。照这话，约翰来了，在旷野施洗，传悔改的洗礼，使罪得赦。犹太全地和耶路撒冷的人都出去到约翰那里，承认他们的罪，在约旦河里受他的洗。你看，耶稣来要受我们的罪，他是万事万物人类我们每个人个体和自己跟上帝恢复关系的唯一道路。那么我们要迎接耶稣，我们要预备的事情就是悔改。你看，施洗约翰来，他来做什么事情？他就是招人来悔改啊！你们要悔改。然后呢，我们在圣餐崇拜的时候，大家肯定都有印象啊。圣餐崇拜里面有一个平安，是吧？就是大家可以唯一一个可以在圣堂里面互相走动的一个崇拜环节啊！大家起来哦，互道平安，然后互相握手啊，可以拥抱啊，是不是？然后剩下的就很肃穆啊，去坐下，站起来，坐下，站起来，跪下。对不对？但是这个环节你想这么热烈的这么一个啊温馨的一个互道平安，它是在哪一个环节之后呢？是在悔改和赦罪的环节之后，是吗？你看我们的互道平安不是在开始的问候，不是说崇拜一开始说啊弟兄姐妹平安，大家互相问候，然后啊安静安静安静，我们开始崇拜，不是，我们崇拜开始就是像
就是无中生有的上帝的话语是从无中生有的，上帝无中生有的生出了这个世界，所以我们的崇拜就是从上帝的话语啪嚓就开它了，对不对？上帝的话语直接把这个崇拜就开始了。 这就是我们崇拜的一个非常重要的意义啊。所以你知道就是这个崇拜每一个环节后面都是它有它意义的，它不是这么简单的说啊，我就把上帝的话放在第一位，因为上帝的话是重要的，它有它的意义。然后我们的平安是在悔改和赦罪，而且你看大家是怎么样，既是集体的又是个体的，是吧？我们集体的一起跪下来，没有一个人说我可以免于不悔改，包括牧师在讲到的全部要跪下。同时当你去悔改的时候，因为你没有大声的说我悔改什么，你心里面在说的时候，你又是一个个体的向上帝去悔改，所以它既是一个集体的又是一个个体的一个充分的一个悔改的一个过程。然后上帝既集体的来赦免我们，又是来个别的来赦免我们，在就是其实这是一个取得和上帝恢复和谐的一个过程。其实从某种角度上，在那一个瞬间我们是可以得偿在天上的那种完全的平安和谐的那种状态啊。那关键就是我们能不能把这种状态经常的延续的时间更长的延续到我们的日常生活当中去。那么今天的分享部分就告一段落，和上周一样，我再邀请弟兄姐妹跪下来，或者如果你可以跪的话跪下来，我们花五分钟的时间啊，我们听等待上主，然后安静祷告反思啊。有的时候我常常觉得我们日常刷刷屏啊，看东西啊，啊打游戏啊，玩啊，聊天啊，五分钟你会觉得抽的一下就来了，但是当你跪在上帝面前安静祷告的时候，你觉得你可能觉得五分钟无比的漫长。所以让我们一起来感受和体会一下，让我们去反思我们跟上帝的关系，我们跟别人的关系，我们跟自己的关系，反思我们应该如何来到上帝面前。
暂又长的沉思，让我来祈祷三位一体的上帝，愿你恩赐我们真正的平安、和平、沙龙，让我们在这降临期当中不断思想圣子耶稣基督的受难、牺牲，反思我们与上帝的关系。主啊，求你让我可以尝到沙龙的滋味，可以让我们能够真的与你和好，让我们借着与你和好，可以与我们身边所亲爱的人关系和好，与我们的朋友和好，甚至与我们的仇敌和好。主啊，也求你让我们这个世界万物能够和谐和好。主啊，求你来帮助我们能够进入并享受到真正的和平。